你还记得上一个让索尼不得不破例开放 PS 商店退款通道的著名游戏吗？那是2020年的《赛博朋克2077》，一个在当时因为技术问题与灾难性发布状态而广受诟病的大作。而现在又有一款游戏继承了这份荣耀，它就是号称要和 GTA 6一决雌雄的星之眼。就在不久前，这款游戏再次迫使索尼启动了极为罕见的退款程序，成为继赛博朋克2077之后另外一个引发了平台级退款风暴的作品。要知道，索尼一向对数字游戏的退款申请极为严苛，通常只有在产品出现重大技术故障或者玩家舆论压力极高的情况下才会做出这样的让步。一个在营销时自称 GTA 教父亲自操刀的作品，最终却交出了一份支离破碎、玩法混乱、漏洞百出的答辩。这个游戏的确可以做到娱乐大众，但是它靠的不是游戏品质，而是已经烂到让人忍俊不禁的游玩体验。大家好，欢迎来到第9频道，我是老九，在这里我们一起剖析第9艺术的真谛。星之眼这个游戏的发售离谱到什么程度呢？油管知名博主 Dark Viper AU 在做这个游戏的商单推广直播的时候，最后连他自己都忍不住笑了。评论区刷满了类似 bug 比游戏本身还好笑，或者是商单秒变喜剧专场的这种留言。最终这场本应该是正经推广的直播，硬生生的变成了一场玩家围观官方翻车的狂欢。更戏剧性的是另外一位知名主播 Cole Carnage 的遭遇。他原本计划在游戏发售当天进行长时间的直播推广，结果就在开播前几十分钟突然被告知赞助商撤资了，直播的计划被直接取消。消息一出，社交媒体瞬间炸锅，玩家们纷纷调侃道，连金主爸爸都连夜跑路，这游戏得烂到什么程度？无论是主播憋笑硬推的节目效果，还是开发商临阵撤资的闹剧，不仅让这个游戏的口碑雪上加霜，而且还成了玩家们津津乐道的段子。由于本身的优化极差，社交媒体上迅速地涌现出各种搞笑名场面比如飞天汽车玩家走在路上好好的，下一秒前面的载具突然垂直升天，路人和敌人动不动就抽搐扭曲，肢体会以反人类的角度反复折叠，要么直接时间静止，让你感受一把 DC 宇宙闪电侠的感觉。最离谱的是多到令人发指的穿模问题，在游戏中无时不刻的频繁发生。这些 bug 不仅让玩家崩溃，还成了全网疯传的搞笑素材。无数的长视频和短视频的博主都制作了大量 bug 合集视频，或者是评论相关内容，因为很多都真的太好笑太欢乐了，播放量都特别高，感觉这波行情里内容创作者赚到的钱要比游戏本身赚的还要多。我们再来说说这个游戏本身星之眼的任务设计堪称是近几年开放世界游戏中最敷衍、最枯燥的典范之一。之前我在评价《刺客信条：影》的视频中，对《刺客信条》是大失所望，但是星之眼已经上升到了一个更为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高度。玩家接到的任务基本可以概括为去 A 地点打几个机器人，打几个人形敌人，然后结束，交任务重复。整个流程单调的无以复加，我甚至怀疑开发团队是不是直接复制粘贴了几十次同样的任务模板。而游戏的射击体验更是灾难级别的拉胯，枪械的手感稀烂到让人怀疑自己是不是在玩20年前的 FPS 游戏不对，它还不如20年前的 CS， 后坐力反馈几乎是不存在的，命中判定也是莫名其妙，子弹打在敌人身上就像是打在空气墙上一样。
可以说是毫无打击感。更可笑的是这个枪火特效，那些所谓的枪口火焰看起来就像是 PS2 时代的贴图效果，不仅仅毫无真实感，甚至还会出现诡异的闪烁和错位，让人忍不住怀疑这真的是2025年开发的游戏吗？而敌人的 AI 表现简直可以入选年度最蠢 NPC 的榜单。那些机器人敌人要么像木桩一样站在原地让你打靶，要么就以一种极其诡异的路径来回踱步，完全不知道去找掩体或者是做任何战术配合。每一场战斗活脱脱就是一场人工智障的博览会，玩家就这样不断的往返于几乎一模一样的地点，面对完全相同的敌人配置，使用同样糟糕的武器系统去完成那些毫无变化的击杀任务。有人统计过，游戏前5个小时的任务流程里，他们实际上只玩到了3种任务类型，剩下的时间全部都是在重复劳动。这种游戏设计的慵懒程度，简直就是把敷衍2字直接贴在了脸上。育碧家的那些罐头游戏，在这部作品面前都可以称得上是神作。这款游戏从开发到发售的整个过程，可以说是反面中的反面，极端中的顶端。前 GTA 制作人 Leslie Benzies 所领衔的 Build a Rocket Boy 工作室，在游戏发售前搞了一系列令人匪夷所思的操作。他们先是高调宣传这款游戏拥有400多人的豪华开发团队，号称要打造一款融合开放世界、深度叙事与创新玩法的次时代大作。结果在发售前的很长一段时间内，这家工作室向外传达的都只有诡异的沉默，没有任何实际演示，没有媒体前瞻，连基本的开发日志都寥寥无几。直到发售前2周，玩家们才惊觉，这款所谓的3A 大作竟然连个像样的宣传片都没有。临近发售前才释出的仅有的几段预告片，更是让人看得一头雾水。其中最离谱的是一段战斗的演示，主角在毫无掩体的大马路上面，面对数十名敌人的枪林弹雨，居然能毫发无伤的缓步前进。敌人仿佛用的都是橡皮子弹你橡皮子弹打人他也疼啊。有一些特别有才的网友就调侃说道这个游戏里面的敌人应该都是签了那种不能杀主角的协议所以他们才个个表现得跟风暴兵一样。这个预告片果然是不出所料的迎来了铺天盖地的差评。工作室的 CEO Mark Gerard 的第一反应不是诚恳道歉，而是甩锅给他们眼中所认定的竞争对手。他们声称这些差评是有组织的抹黑行为一定是 Rockstar 雇佣的水军干的。这番言论彻底的激怒了玩家社区，社交网络上瞬间涌现出大量的嘲讽。真的，阿星是有多掉价需要黑你们？你是谁呀？真的是，谁有空理你们啊？然后他们在游戏发售前还做了一个所谓 Leslie Benzies 亲自做 QA 为游戏体验验收的宣传短片，但是这个游戏恰恰最缺的就是质量，他们竟然还敢以此为卖点去做宣传。看着所谓的 GTA 教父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让这个游戏的好笑程度又上了一层楼。更令人瞠目结舌的是，在游戏即将发售的关键时刻，工作室的高管团队突然上演集体大逃亡，包括首席法务官、首席财务官在内的多名核心成员在发售前1周相继宣布离职。官方对此的解释仅仅是他们个人的职业规划调整，但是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这明显就是临阵脱逃，就是为了撇清关系而做的光速切割。最终这款游戏的结局堪称惨烈， PlayStation 非常罕见的为其开放了宽松的退款通道。Metacritic 的媒体均分一路下滑至43分，玩家评分更是直接拿到了 2.5 分的史诗级低分，成为2025年截至目前以来评分最低的 3A 游戏。整个事件在我看来仿佛是一场精心策划的笑话，一个 complete joke。
它完美的向你展示了如何在首发就杀死一款游戏，从高管跑路到宣传摆烂，从甩锅水军到玩家退款，每一个环节都充满了黑色幽默。他们把每一个能踩的坑全部都踩了一遍，甚至自己挖坑还往里跳。尽管官方承诺将通过补丁的方式修复问题，但首发的口碑崩塌已经让这款游戏彻底的沦为了行业的小丑。这个游戏最大的贡献就是给全世界玩家提供了一个灾难级游戏的新标准。牛逼！星之眼这款游戏根本就没有做完，完完全全就是开发到一半就强行推出，这哪是游戏啊，这根本就是诈骗。他们的开发团队原本完全可以选择走 Early Access， 也就是抢先体验的路线，像许多独立工作室那样，通过阶段性的更新来逐步完善游戏品质，在玩家的反馈中不断打磨细节，最终交出一款成熟的作品。这条路虽然漫长，却能够建立玩家与开发者之间的信任，甚至可能像无人深空那样，通过持续优化实现口碑逆袭。然而Build Rocket Boy 工作室却选择了另外一条更为急功近利的道路。他们似乎从一开始就打算利用前 GTA 制作人 Leslie Benzies 自己的行业光环，快速推出一款半成品作品，趁着宣发热度收割一波不知情的玩家，而非真正沉下心来去做一款精心打磨过的作品。这种策略在游戏行业并不罕见，那些高管们往往更关注短期财报的数据，而非玩家的体验，所以他们会花更多的时间和金钱在打磨预告片上，让游戏的卖相看上去更好。没人真正在乎游戏本身好不好玩，而星之眼他敷衍到甚至连一个像样的预告片都不好好做。Later， 星之眼的失败不仅仅是一款游戏的翻车，更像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割韭菜闹剧。他们赌的是玩家会因为前 GTA 制作人的名头盲目买单，却低估了现代游戏社区的信息传播速度和玩家的辨别能力。如今这款游戏已经沦为了行业的笑柄，而它的教训也再次证明，在游戏行业靠名气或者是营销或许能够骗到首发的销量，但唯有真诚和品质才能赢得玩家长久的支持。Anyways， 欢迎收看第9频道，感谢大家的陪伴。如果你也有对星之眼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也别忘了订阅、关注、点赞、收藏。我们下期见 ，Peace。这特好 I don't give a damn。我天，我觉得我是帮你省了100万，天哪，特好特好，你看你自己看。